泰山猿猴养大的人类，珍妮与泰山相爱的博士女儿。带着柚子的夫妇遭遇海难，他们逃到最近的非洲原始森林。夫妻俩在树上建起木屋，当作临时住所。一天却不幸遭到花豹袭击，双双丧生。与此同时，刚刚失去柚子的母猩猩卡纳正巧发现人类柚子母爱的趋势下，在花豹的嘴下救下小孩，并收养了他，取名为泰山。但公猩猩哥查却并不认可泰山。小时候的泰山经常因为自己的不同而受到嘲笑，他努力地将自己变成一个优秀的猩猩。他为了得到大家的肯定，不断去挑战同龄猩猩不敢做的事情。他也因为打赌要拔到象毛而认识小象丹丹。泰山和丹丹以及小猩猩托托三人成为了最要好的朋友。长大后的泰山身手矫健，在森林中来去自如。当种族遇到花豹的袭击时，泰山挺身而出，并杀死了花豹。与此同时，一声枪响打破了昔日的平静。泰山因为好奇，顺着天空赶去，而到了猎人克鲁顿教授阿基米德以及教授的女儿珍妮。当珍妮救下珍妮，并发现自己和珍妮更加像同一种族，两人进行了简单的交流。而泰山在珍妮的要求下，带她回到了营地。在营地里，泰山真诚遇见了自己的好友们。新的领袖哥查警告泰山，不要过于接近陌生人。不甘心的泰山重新找到珍妮一伙人。这时，珍妮和布教授教给泰山人类的文明，这令泰山进入到新的世界，而泰山也和珍妮之间产生了微妙的感情。克里顿提出让泰山带他们去找星球，但泰山因为哥查的警告而拒绝。珍妮一伙人要跟着船回到英国，而当珍妮要求泰山和自己一起离开的时候，泰山也请求珍妮可以留下。伤心的珍妮哭着离去。这时，克里顿欺骗泰山，声称珍妮是因为没有看到星星才会伤心并离开的。泰山告诉丹丹，哥查，他带着珍妮一伙人来到了自己的种群。珍妮与布教授和星星和平相处，但克里顿偷偷记下了星星种群的位置。赶过来的哥查赶走了珍妮一伙人，并认为泰山背叛了种群。泰山找到了生父母的小木屋，并确定了自己其实是人类的孩子。当与自己的母亲卡纳告别后，泰山打算跟着珍妮回到法国。当他上船后，被克里顿和他的手下抓住。克里顿为了钱背叛了大家，还打算将岛上的猩猩全部抓起来换成钱。愤怒的泰山一声怒吼，听到的丹丹和托托跑到船上营救，他们救出了泰山和珍妮等人。泰山回到岛上帮助种群，在各种动物的帮助下，泰山等人打败了克里顿，而哥查不幸被枪打中，受到重伤。罪有应得的克里顿意外被树桶吊死，重伤的哥查在临死前认可了泰山，并将种族托付给他。最终，珍妮决定留下来陪泰山，而布教授也放弃了英国的生活。一家人和岛上的动物朋友们快乐地生活在了一起。泰山是美国作家埃德加·赖斯·巴拉斯所创作的系列小说。这部动画片继承了迪士尼的一贯传统风格，成功地改编了名作。关注微信快看电影365，输入电影名称就能看到完整版了。